献给旅行者365日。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永瑜，今天要跟各位谈的篇章是人间佛教如是说。人间佛教呢，不是新兴的名词，是将佛陀的言教落实在生活当中的佛教。人间佛教呢，它是回归佛陀的时代，实践佛陀解行并重的佛教。中国佛教呢，因为近代史的一个因缘，中国近代种种的战乱哦，这个倡因为而引起因而产生了就所谓的使人的佛教啦，或者是呢只管打坐的佛教啦，只管念佛的佛教啦。那么这些的思想呢，扭曲了佛陀真正的一个本怀。所以凡是佛说的、人要的、善美的、清净的，都是人间佛教。那么在本文里头呢，更提到人间佛教是在生活当中、在思想当中修行，因此任何的时候、任何的时刻都可以进行所谓的修行，这样子的一个概念。譬如说修什么，修一个给我给就是布施啊，但是因为我愿意给，因此我可以在给的过程成就忍耐，我在给的过程成就所谓的持戒。有一个比丘，他在外面托钵，经过了一个珠宝商的门口，这个珠宝商呢正在为国王呢赶制啊一件的这个首饰。那么旁边呢有一只鹅在旁边啊走来走去，这个珠宝商呢有事情走到后面去，不小心呢掉落了地上这个几颗的这个珠宝，就被这只鹅呢吞到肚子里头去了。后来呢，这个珠宝商走出来以后呢，继续在做他的工作的时候，发现他的珠宝不见了。刚好比丘出现在前面托钵，他就说：“这个东西是不是你偷的？”“没有，不是我偷的。”“那你可有看到有人经过？”“没有，我也没有看到人经过。”“那么我的东西为什么丢掉呢？为什么会不见呢？”“就是你偷的。”就这样子呢，这个怒骂这个比丘，甚至于呢责打这个比丘。这个时候呢，这只鹅呢就在旁边呢呱呱呱呱呱的叫。这个珠宝商啊，迁怒之余啊，就一脚把这只鹅给踢死了。这个时候，这个比丘才开口说：“那个珠宝啊，就在鹅的肚子里头，因为这个刚刚掉下去，刚好被鹅吃到肚子里。那么，因为它被你踢死了，我才讲出来。”否则我是不会说的，因为给而成就了这个比丘忍辱，因为给而成就这个比丘这个戒行清净，因为他不希望这只鹅因为他告诉了你真相而怎么样而牺牲，而你如果告诉你的真相而可能就被你杀了嘛，从杀鹅取珠宝嘛，必然的，所以他不讲，他可以忍耐，为了持戒，哦，为了忍耐，为了给这只鹅呢一个什么，一个余地，一个生命可以保留下来的余地。可是没想到这只鹅还是死了，他就把真相讲出来。所以从给当中去圆满自己的忍辱波罗蜜，去圆满自己的持戒波罗蜜，去圆满自己的精进波罗蜜，这里面有多少的定力，有多少的智慧，通过一个给而成就。所以给不管是春夏秋冬，任何的一个时刻都可以给，能给的心我愿意给，我愿意给你，就是最大的布施。由而且这个布施不是物质的布施，是由哪里做起？由心做起。我们讲心田事不同，功德分胜劣。有一天呢，一个信徒呢就来跟佛陀讲，他说：“佛陀，
今年的这个冬天呐、啊，我的葡萄，我葡萄园的葡萄呢，如果成熟的时候，我要把所有的这些这个葡萄呢拿来贡献，拿来这个布施。佛陀当然很欢喜呀、啊，啊，好好好。这个时候，欧难就问佛陀：“哎，那个信徒说他的葡萄园的葡萄收成以后，要拿来供养，要拿来布施。那么这个布施的功德是从现在开始算呢，还是等到他拿来以后才开始算？”佛陀就说：“这个功德当然是从他现在就开始算，因为他能舍的心、能给的心，已经在这个当下成就圆满了。”所以给哦，给就是最好的修行，因此给是无限的，给是无量的，因为从心而给嘛，所以它是无限的、无量的、无穷无尽无止的，可以绵延不断的，可以遍满虚空的，可以广通三际的、哦、各位，物质有尽，心意心量无尽，用无尽的心给，当然是无量、无边、无可限量、无穷无际的这种给、哦、因此我们把欢喜、信心、希望、方便传递给需要的人，当然就可以透过这个给，让人间充满许多的欢乐跟和谐。所谓的良言一句三冬暖，恶语伤人六月寒，这个爱语呢就像春风，恶言呢就像这个晦气脏的东西一样。所以当我们希望人间充满各种的欢乐，充满和谐，我们就要从给人家一句好话开始，给人家一个好眼神、好表情开始。今天啊，早上呢，我在这个苗栗大明寺啊，在花园浇水。哎，这个眼尾就看到有一个人呢走进了我们的这个课堂。那我刚好呢工作也告一个段落，所以我尾随后面就进去。哎，那个人已经不见了，我就问柜台的资宾师姐：“哎，有没有一个人进来？”“有啊，他去厕所了。”我想速度怎么会这么快呢？我说：“你有没有跟人家打招呼啊，问他这个要做什么、啊、他说不用啊，那个人一进来就直接往厕所了，我们就知道他要干嘛了。好，很多人都这样，把寺庙呢当成公共厕所，一进来呢就进厕所，这个一句话也不讲，甚至于问他呢还瞪你一眼。我说没有关系，那是他不懂得给，我们要懂得给。所以当他不回答，我们只要关怀他。哎，有事吗？要拜佛哦？你要借厕所啊？这边请，这边请。有什么需要我服务的吗？甚至于一声吉祥都是什么？都是一种给的精神啊、哦。其实，我们很多人在柜台服务，或者是当知宾、当金刚。你不要看知宾金刚站在那里好像无所事事，没有什么事哦。事实上呢，当金刚、当知宾，就是在展现给的特质，给人一个好的眼神、好的眼色。事实上，你在当知宾、在当金刚的时候，你那个给的特质没有出来是很清楚的。我很木然的站在那里，没有反应，然后人来人往，周围的事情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。那么就放一个木偶在那里，放一个这个假人在那里，穿知宾的衣服就好了，不是这样吗？所以当我们当知宾、当金刚站在那里，纵然我没有事情，我只是站在那里，那么我站在那里就是要给予热烈的这个眼神、哦、欢迎的眼神、欢迎的表情、欢喜的笑容，用我的身心做出最好的接待、最好的欢迎。这个给是由心而外、哦、由心而外的一种内在的展现，看得出来吗？当然看得出来、哦、你的语言有没有表情？你的眼神有没有表情？你的这个脸
有没有表情很清楚的，所以呢这个一定要从心这个出来，从做好事，从为别人服务，从一直到给人力量，给人信心，给人无畏，给人安定，给人智慧，从给的当中慢慢的成就自己的佛道，成就自己的这种生命的圆满，那么也从给当中圆满自己的善缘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文章的内容，他说人间佛教是在生活中思想中修行，因此任何时候都可以修行，比如修一个给字，不论春夏秋冬何时何地都可以给，给是无限无量无穷无尽无止的，将欢喜信心希望方便传递给需要的人，让人间充满欢乐和谐。前面我们提到给，能给的人必然有至真的感情，也懂得珍惜亲友之间的情谊。我们看看在下一段的这个孝心培福会里头，他说中华文化主张三纲五常，主要在孝道的阐明，孝是亲人之间至真感情的流露，孝是人我之间应有的一份责任，孝是人伦之间一种密切关系，扩而充之，对兄弟的孝就是悌，对朋友的孝就是义，对国家的孝就是忠，乃至对众生的孝就是仁。要重整伦理道德，应从发扬孝道精神做起。能给的人，他必然能够有如此的真情流露，这样子的一个至真的性格。能给的人呢，他对于家庭，对于父母，也必然有这样子的一个责任态度。人给的人呢，他对社会也一样有这样子的一个义务。能给的人，他也愿意透过分享建立人跟人之间善美的因缘。简单来讲，能给的人，他会给人信心，给人希望，给人服务，给人方便，给人无限的祝福，给人无限的心意，那么他必定具有一颗良善的心。这份良善对父母的孝，这份良善他对父母的表现是孝，这份良善，这份给，这份良善对兄弟是什么？兄友弟恭，是一个弟。对于这良善呢，对朋友呢的给也是义。这份良善对国家就是忠，这份良善对于众生世人也是慈悲。所以就课文而言，重整道德伦理，重整伦理道德，要从孝道的精神做起。那么要从孝道的精神做起，更可以从给来修持，从给当中，从给的一个实践当中去圆满，去成就所谓的孝心培福慧。今天我们的课程说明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阿弥陀佛。